恋爱脑真可怕，这个女人为了供养自己的情人，不惜挪用公款，甚至自甘堕让梨花感到欣喜，反而觉得像是在对自己施舍一样。从那晚开始，梨花就和光太不停的约会，为了让人看上去没有年龄上的差异，梨花也是不停的去买衣服和化妆品来打扮自己。与此同时，梨花的丈夫被公司安排到上海出差两年，而她则选择独自在日本，这无疑是自己和光太最好的相处时间。这天，梨花来到老人的家里进行回访，老人告诉梨花，孙子光太欠着一屁股的巨额债务一直没有偿还，这让梨花的心里突然一紧，因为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从来没有听光太提起过这件事。等他准备离开的时候，恰巧碰见光太，在梨花的再三质问下，光太这才如实交代了事情。原来光太没有钱交学费，自己的爷爷又是个财迷，不肯给他钱，无奈之下就去借了高利贷，而现在已经利滚利到了150万，对于现在的光太来说根本无力偿还，所以他也打算辍学。闻言的梨花也倍感焦急，自己的情人正处在大好时光，有着美好的未来，要是就这样辍学了，那就实在是太可惜了。
于是梨花为了情人将自己60万的私房钱交给他。然而像这样的事已经不是梨花第一次做了，在他小的时候就曾捐过钱给泰国贫穷的小孩，而那个小孩就是因为在一次地震中烧伤了脸，在得到梨花的捐款后，小孩还专门写给他一封信表示感谢。对于一个陌生人，梨花都愿意伸出援助之手，那就更别说自己的情人了。拿出自己全部家当也不觉得奇怪，但梨花私房钱也只有60万，对150万来说还差很多。他思来想去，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梨花用自己银行员工的身份，悄悄从公款中抽取了200万交给光泰，让他填补高利贷的窟窿。梨花为了自己的小情人也真是豁出去了。几日后，梨花又给一个客户老夫人送去他要取出的300万现金，然而却发现老人患有老年痴呆，不记得自己有这笔钱。梨花见状便动起了歪心思，他来到别的银行，将300万现金存入了自己的户头上。有了钱，梨花就开始挥霍，过起了富太太的生活，给自己置办名牌衣，还带着自己的情人去高端酒店畅玩，还连住几晚，甚至还送给光泰一块昂贵的名表。两人极为潇洒地享受着物质带来的莫大满足。之后梨花便一发不可收拾，没了钱就不断将客户的钱转入自己名下，眼看着客户们就变成了他的提款机。并且为了防止事情暴露，梨花还伪造了定期存款证书和分行的公章，以此瞒过银行和客户双方。在这不得不说，梨花也是个人才，要是能把这方面用到正的地方，那也是一代的翘楚。有了这些钱，梨花买了豪车，租了豪宅，以一个富婆的身份养着光泰。虽然梨花每次都在内心提醒自己一定要有朝一日将这些挪用的公款给补上，可窟窿越来越大，又怎么可能轻易就填满？然而事情很快就露出马脚，原来是因为负责银行检查工作的同事李子面临被辞退的危机，为了证明自己的工作能力，就对银行做了一次查账。这次不查不要紧，一查还真让他发现了端倪。经核查，李子发现梨花的账目有问题，有200万的账对不上。然而梨花在得知此事后并没有流露出过多的慌张，原来之前他在跟同事闲聊的时候知道了李子和自己上司有着不清不楚的关系，于是在李子将这件事告诉领导的时候，梨花便以此威胁上司，让他为自己隐瞒罪行，还表示自己一定会将挪用的公款给补上。可挥霍一空的他现在又哪来的钱填补这么大的窟窿？就在他焦头烂额的时候，竟然还发现光泰带着别的女孩住进了他们租的豪宅里。光泰没脸见梨花，只是隔着一扇门向他表示歉意。听到光泰的道歉，梨花最终还是心软的原谅了他。其实梨花的心里明白，他和光泰的爱情不会长久，只是短暂的填补自己内心的空虚罢了。但明知道最后会分道扬镳，他依然不想从梦中醒来，因为他现在想过的就是这样的生活。几天后，李子找到了梨花，表示自己不会被调走，那也表示梨花手握的把柄不再奏效。于是梨花便开始想着如何把窟窿填平。然而细查才知道，他要填补的可远远不止200万，他需要填补的是3000万。为此，梨花走上了光泰的老路，想着借高利贷来填补自己的窟窿。可惜他现在就连值得抵押的东西都没有。万般无奈之下，梨花动起了歪心思。他找上了光泰的爷爷，想让他潜规则自己，以此来填补他的窟窿。然而没想到的是，对方却一口回绝了。这下梨花彻底慌了，这个办法都行不通，那自己就如何拿出那么多的钱？不禁让他想到了自己小时候，当初的他就是一次次给泰国男孩捐款，甚至不惜从父亲的钱包里偷钱捐。然而他这么做都源于幼年时受到宗教教育的缘故，其实他是误解了这其中真正的意义。并且修女也告诉他，他所做的一切也都只是满足自己内心的虚荣心罢了。就在梨花还没想到如何填补公款的时候，李子却再次找上了他。原来他挪用公款、造假账等一切行为全部暴露。梨花在会议室接受了调查，李子也好心地劝说他，只要把挪用的公款给补上，就能避免刑事处罚。然而梨花却表现得异常淡定，还跟李子谈起了他曾在路上遇到了一抹就掉的月亮。当时他觉得，就算是镜花水月，但也是美的，又因为是假的，所以就算是崩坏了也不害怕。而现在的他已经释怀了，当初知道自己得到一切全是虚幻，就跟一抹就掉的月亮一样，什么时候被人轻轻一擦就消失不见了。即便这样他也不后悔，毕竟自己享受过了自己想要的生活和自由。说完之后，梨花便抄起椅子砸碎了一旁的玻璃，然后跳了下去，疯狂地奔跑在大街上。最终梨花逃到了泰国，过上了他想要的自由生活。然而还在这里碰到了他小时候曾资助过的男孩，这一刻他觉得自己实现了最初的自我满足，当然也是最后的满足。毕竟他现在也是过得颠沛流离的生活，见到警察也得东躲西藏担惊受怕，而他的自由生活
我看也不过如此。纸之月上映于2014年，是由日本著名导演吉田大巴执导拍摄的。该影片在2015年第38届日本电影学院奖荣获最佳影片，而这部影片是根据角田光代荣获第25届柴田炼三郎所著名的同名小说进行改编的。整个电影主要讲述了梨花一开始战战兢兢尝试追逐如梦如幻的幸福，为此不惜将手伸向客户们的存款。在幸福的塔顶，他和光太醉生梦死，可当梦醒来之际，幸福之塔轰然倒塌。